六一六一，大地穿上花衣，小朋友们手拉手，庆祝幸福的节日。祝大家六一快乐哟！虽然你们都是大孩子了，但是我们要永远保持童心。六一儿童节，憨憨奖励一块小羊排，是不是很想吃啊？好吧，想不想吃啊？车板，等一下哦 ，no， 乖乖的啊、哦。看这个羊排，好好好，来吃，喊走吧。哎呦！再过六天我就要高考了，等我学成归来，好好给大家直播哟。上次我发现了，我居然把生生学子说成星星学子，简直是太罪恶了，没有吃了没文化的亏。